勤部队帅气登场，眼神气势超犀利。身高180公分的曹先生担任豪宅特勤5年，晨跑操体能练武术是他的基本功。会有一些可能陌生人啊，或者是一些狗仔可能装手啊，故意要进来，那我们都要做一些人生的阻挡。进到豪宅里头，秘书、英式管家就是重要门面，制服设计丝毫不马虎，每季还得上美姿美仪。很多都是来自于像航空业啊，或是饭店业过来的。那我们比较重在意的是有没有服务意识这一块。我们的社区呢，我们都会建立这个住户习性表。国内第5大物业集团创立30年，营收逼近30亿，仁爱地堡、信义之星、台北之星等豪宅都是客户。为人低调的集团大家长陈尊彤罕见露面。当年白手起家，从工地主任做起，1975年陆续开建设公司，保全、科技、物业一条龙作业。不仅是美孚饭店董座，更是大直知名百亿大地主。一个成功的人，不是属于跑得最快的那个人，是属于一直在跑的那个人。而且你要有智慧，要有勇气，一直坚持你这样的目标。笃信佛教的陈春彤相当谦虚，尽管这些年房市大好，但也碰到不少挑战。原物料还有人工都非常的缺乏，如果将来课碳税，那这个我们的电价又调涨，那一定是涨的。2004年，台湾物业保全从业人员才9万人，年产值650亿，今年已经来到1570亿，从业人员成长超过一倍。面对缺工、产业竞争、集中度低等难题，老品牌努力突围，开创下一个10年。民视新闻李琦台北报道。